更恐惧，更沉迷，我们究竟在做完幸福路上的时候，就一直想要挑战一个完全不一样的题材。偶然间读到了一则关于日本平成都妇木岛佳苗的故事。她是一个中年女子，但是却有大批的男性，不管有钱没钱都对她进贡，所以她过了非常非常奢华的日子。然后跟她交往过的男子里头有好几个都是烧炭自杀的。三条人命都跟你有关，你怎么说？我没有杀任何人，绝对不会有什么证据的。木岛佳苗的案子，因为她的外形，所以在日本受到很大的注目之外，其实她有非常多的粉丝，其中绝大部分粉丝其实是女性，所以可见她的发言跟价值观是受到很多女性的认同的。我就开始研究这个案子，然后就慢慢的产生了现在这个电影脚本的想法。我拿了钱，你为什么要杀人？到底爱跟钱跟家务劳动女性的温柔有什么关联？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啊，就跟她睡，之后她就离不开你。我觉得导演给我们非常多的空间，但同时她的脑袋里面有一个样子，好帅哦，就是这样。但我又不能这样演，不是这样子，是心里是这个感觉吧，我在缩小的。很清楚的导演，他已经知道他要怎么剪接了。你刚刚那样很直接，然后如果 NG 就 NG 啦，我们用这些。结婚，你们两位没有认识很久吧？觉得人本来就是一种复杂的动物。我作为一个创作者，我更希望我可以把人性的复杂面表达出来。我希望观众在看的时候，不管是紧张或害怕，或者是觉得恐怖。只要有情绪上的效果，都是一种娱乐。大家一定要进戏院收看哦。